们经常说啊啊，这个学佛人之后啊，看问题啊，他比较啊正面啊。一般的呢，没有学佛的人呢，看问题总是比较片面啊啊。其实般若了啊，其实就是能够找对方向，用人间的智慧啊，会找到很多的啊你人不能解决的问题。所以很多人一辈子非常的可怜，因为他没有智慧，所以他什么都不懂啊。他老觉得一个人应该聪明，聪明是什么？只是一个利己。但是聪明人呢，我曾经讲过也可以害己啊。大家想象一下就可以知道了啊啊，聪明反被聪明误啊啊。这个苏东坡曾经也讲过啊，人机养子忘聪明，我被聪明误一生啊啊。就是聪明反被聪明误了，因为在中国传统上来讲啊，聪明能够误己也能够误人啊。但是你误人了，你耽误了别人的，最后你还是耽误了自己啊。你看看看这个王熙凤，《红楼梦》里边王熙凤在大观园当中，她是第一个能人吧啊啊，小辈怕他，长辈怕他啊，老祖宗这么宠他，谁不夸耀他啊。但是他的结局呢啊，机关算尽太聪明，反误了卿卿性命。所以智慧不同啊，智慧是了解真相，了解宇宙的本真本然啊，是了解一种人的本性，他不会害人，他也不会害自己，那才叫智慧啊。实际上曾经有很多佛法界的人对聪明和般若经过很多的研究啊，但是呢师父告诉你们啊，聪明只是一种才智，只是一种个人意识啊，能够啊理解啊，快速的理解啊。智慧这不一样，智慧呢已经接近觉悟了啊，就是你能够了知了悟。这个了知了悟啊，已经是超过个人的意识了，也就是说一件事情啊，你看到了你不一定能够理解到，你不一定能够解释到啊。但是呢了悟呢，就是你看到了你马上知道这是怎么回事啊。所以在中华两千多年的这个文化思想上面呢，儒家呢就教导我们讲成圣，道家呢讲成仙，佛家呢讲成佛，其实都是在追求一种人生的啊高境界啊。但是在人间呢，这个高境界怎么样把它能够更好的升华啊？你不管想成什么，你至少要懂得人要有感知啊啊。这个心理学呢认为啊，这个认识一个情感还有一个意志，这个三大的心理要素当中啊啊，这是一个人成功的一个方法啊。心理学讲上面讲呢，你对某一件事物的认识最主要，认识了之后呢你会产生情感，产生情感之后呢你心动了，你有意志去做了，这是人的三大要素，心理要素啊。在这个当中认识很容易做到，但是情感是我们人最难主宰的啊。
因为我们的情感天天在变化，左摇右晃啊，今天这样想明天那样想，就动摇了你这个三大心理要素当中的最后一个意志。你的情感左摇右晃，你的意志就会变化。你今天对你所爱的人左摇右晃，你的意志一定会发生变化，你可能就不能和他在一起啊。所以我们经常说学佛人一个智就是提升的境界。那么怎么样来战胜自己的执着，而达到佛法界讲的啊这个啊我们说的这个佛法界讲的这个慈悲啊觉悟啊啊觉悟有情众生啊离苦得乐啊。大家想一想，离苦得乐讲什么？讲的是情啊。当大家都离苦得乐，讲的是情啊。佛讲度超度众生，实际上就是和众生的友情感情啊。但是你去想超度众生，你就因为你有智慧。很多人有情但是没智慧啊，所以有智慧的话你才能去度脱众生啊。我曾经跟大家讲的，对不对啊？我们做人啊，怎么样要有智慧？智慧在各方面领域上面都会有啊。你比方说文学了、艺术了、科学啊、技术啊、一个工程啊，它都有智慧。比方说你外交还有外交智慧呢，但是这是某一方面的特定环境所指的那种智慧啊，因为它只是在某一个特定的环境当中达到了一种提升。而我们人的智慧，而我们学佛的智慧，那简直就是啊，我们说这个啊，这个整个人类的这个精神的一种进化啊，精神的提炼啊。所以啊，很多人对这方面的境界的提升呢，他们真的不知道啊。我们经常讲啊，这个啊，有一个叫苏格拉底的，他有智慧，大家都知道啊啊。这个菩萨有菩萨的智慧啊，耶稣也有他的智慧啊啊，老子、孔子、孟子、庄子都有他们各自的啊，这个内涵的那种智慧啊。所以呢，希望大家呢拥有菩萨的智慧去度脱众生，要排除于自我，你就成为无我啊。这句话要记住，你把自我永远放在第一首位，你就失去了自我，你就失去了啊，这个自就是拥有了自我。所以你不能把自我放在首位，你才能创造出这个美好的啊，这个超人的这个智慧。所以师父跟大家讲的意思呢，就是希望大家呢这个要理解啊，聪明是一种个人的意识。哎，我对这个事情马上就明白了，你的意识对了，那你就是个聪明。但是聪明会有啊不对的时候，你的意识不对了，个人意识不对的，你这个就不是聪明，那叫愚痴了。而智慧是什么呢？它是超越了个人的意识啊，智慧就不是一般的这个聪明了，因为智慧它已经是超越个人的意识，而是经过的啊本性和对外界外层的一种感应所产生的一种内涵，能够分辨意识对和错，这个就叫智慧。所以大家现在都知道，我们学佛人啊，我们个个都啊，这个在啊悔过自新觉悟啊，更有的学佛人过去买鱼啊啊杀七杀呀，现在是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呀啊。放下嘛就是智慧
啊，屠刀啊，就是你自己所做的那些错事，你要离弃这些错事，断惑正行啊。所以立地成佛，实际上并不是你立地真的能成佛，而就是说你顿悟了，你明白了，你知道佛是怎么回事了啊。所以这个啊，不管怎么样讲啊，对一个人的一种了知了悟啊，这个不是一般人所能理解的。希望大家呢学佛之后呢，能真的了知了悟，了解自己的生死，了解来到这个世界的真实目的。